命运狗不理，干干干！靠命运狗不理，那个命运狗不理哦，真的很贱，搞什么狗七八毛了，干！迪鲁狗，看你到底会不会演啊？没，都超白痴的，看来只有那只黑狗最会演，干！狗有旦夕祸福。干一下古代，一下现代，一下迪鲁马，一下迪鲁犬，你的穿越剧哦！干，命运狗不理。喂，那个男主角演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时代还有年轻人那么有爱心关心老人，你给他刷刷去的干。命运狗不理，狗。干，我对主演西小柯超失望的，亏我那么崇拜他，下次见到他一定要扁他。干，贵宾狗，赶紧干。干，我告诉你，那个猪头皮法师哦，随便一件戏服就可以给我过半年了。这么有钱啊！干！少年与黑狗的奇幻漂流。嘿嘿，你看那个法师的家，那个莲花池，花几百万啊！干！命运狗不理。干！那个全员先生跟小柯一定有一腿的。干！干！没错。干！干！干！我告诉你，那命运狗不理，国片被他这样一搞啊，搞得晕头转向。干！干命运狗不理哦。啊干！你不是还没看吗？啊，对哦，干！时来运转哦，干，干，干。